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看福氣來咧，我係 Rita 林玉天。當半期 Rita 特別喺節目當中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到客家音樂啦、藝術啦。喺今日嘅節目當中呢，幫大家來認識了解呢，多喺國外學習音樂，轉來台灣咪挑熱客家音樂嘅創作，因為佢本身係客家人，係閩南人哦。到底佢係馬山呢？先嚟談佢演唱。佢得獎嘅作品叫做《太少呀》，點解人好好嚟介紹？阿妹唔好罵我敖包，阿爸唔好講我搞怪，我真係唔好讀書聽聽。ABC 讀過來到底。啲娘嘅雕強下，啥意思嗌唔適宜。阿爸唔好念我好事，阿妹唔好講我教事，兄弟愛我嘛嘅懂事個。苦手眼你弄你手疼愛，苦手眼你弄你做犯錯，撒公愛難事，好事又屌事。拜託本愛是假線，想法唔係想讀書，那樣唔想做，乜嘅都唔曉得嘅，太少呀，太少呀。阿妹唔好講我教事，兄弟愛我嘛嘅懂事個。苦手眼你弄你手進來，苦手眼你弄你做犯錯，撒公愛難事，好事又屌事，拜託本愛是假線，想法唔係想讀書，那樣唔想做，乜嘅都唔曉得嘅，太少人。出來分享一個太少爺劉托文 Michael。大家好，我係劉托文 Michael。哇，托文都啲美國進來哈。好，嗰時候呢，家下睇個譚董從一太少爺，真係非常的投入呢。好，做埋寫下你嘅心情係冇？還好。係哦，一下的國外進來，就是在美國 Berkeley 音樂學院嘛，哈，好音樂進來就寫一歌曲就得獎了，有冇人聽咯？就運氣比較好一點。真嘅，這個是謙虛嗎？沒有，真的是運氣比較好。係，你本身就會來學流行音樂嘅。嗰時候你自己你寫歌詞、歌曲和個編曲製作，全部你都可以自己獨立製作完成。應該是這樣。哎呦，動聽哦！不過根本嘅同大家分享藝術，就係演唱流行音樂得獎嘅作品啊！哈，都太少嘢。也係你當有請嘅先生來合作去寫歌詞、寫歌曲，係啊，係哪位先生？這是陳慧文老師寫的歌詞，這樣。係，幾當時有冇請佢來合作呢？當時我請米婭和阿索，然後他們介紹給我，然後找到了陳慧文老師，就是他有寫好這個詞，然後我看了很喜歡，就聯絡老師問說可不可以，我來寫這個曲子，然後參加這個比賽。嗰時候有個先生本身自家在做客家話嘅教學係啊，啲闽南。唔過我看先生寫太少嘢嗬，當場在寫後生人嘅先生就講啊，唔好講啊安多，唔好講啊一天我用嘅，唔講唔本係機會來做，
变成哎唔晓得收听来，唔晓得爱读书一定要用哎，很多的限制啊呢，有一种其实蛮解放的感觉。嗯，好，对，就是老师他就是揣摩他小时候的心情，这样。他小时候是一直被他爸妈叫他一直读书啊，然后他其他什么事情都不能做。然后当他又只关注读书的时候，然后他们又说，你怎么不去帮忙洗衣服啊、收提奶啊之类的？然后所以就是让我们就是台湾的教育，就让我们这些小孩子就有时候就是比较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做。某同宿周，该你这个呢？你自己在求学的过程，你觉得跟这个太小呀？有穷养吗？有，当然有。真给呢？对，就是小时候也是家里就是一直希望我读书啊、练琴啊，然后当有时候我就说然后他们又鼓励我出去说多出去打球啊，跟朋友见面啊，然后我说好，那我出去打球，去打电动咯。然后他们说你应该花更多时间在读书上啊，你怎么整天都在混呢？所以我觉得我们台湾就是比较是一切都是以你在读书已经做好的前提下，你才可以去做其他事情，或者甚至说。你要在读书花大部分的时间，至少家长看到的情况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就感觉就小时候就比较压抑一点吧，对。哦，跟你这个哪时开始出国去读书？大学才去的，太好。可是你太好出去4年吗？4年以后就转来，就转台湾嘞。要4年有吃到某个东某穷养的地方吗？还好吧，那美国几乎都有去了，对。就到处都逛一逛。佢家讲到迄老料的部分咯，所以唔叫蛮耐老料。不过教育后也讲你的学习，特别的音乐后，你觉得给你什么新的刺激吗？就是在那里遇到很多不同国家的人，然后在学校就是接触到很多不同的理论啊，然后自己不同的尝试，然后也是就是自己的创作，整个就是不同的想法，对啊。你就吃到很多的元素，让你的音乐更丰富啊！你哈，跟亚拜呢，你这种是参加亚比赛的时间，跟已经过韩地美国啦。对。你有没有底下比赛？是当时其实是有一个我有在合作的作词人，他联络我说，他看到这个比赛问我要不要参加，然后他当时是说他想要参加闽南语组的，因为通常我都是写曲嘛，我就说没问题啊，那只不过我不太会讲闽南语，我说那你可能要自己录音或什么之类。然后，但是总之最后就是他找了我，然后我就看到有客家语组，那我一定要参加客家语组。你还讲你咩？对，我哈宁，但不太会说啊，但就是，然后我就说好，那我要参加，所以但时间又很短，我知道说大概就剩下3-4个礼拜，所以当时我才会想说要找看有没有人已经有现成的词，然后他们愿意跟我合作，可能比较有机会可以完成这样。对。鼓手就按你来完成呢。对。系安尼哦。不过跟人家讲到下词的时间，韩国下 Q 的时间，他那个思维是不一样。譬如讲，你写曲你要一字行腔吗？你要了解讲的内容，还有它的声韵啊。那你怎么克服这一点？我有很多字可能不太会念，所以当时我就是俺阿妈教俺讲亚雷词，然后他就录音给我听，然后我就听，然后对啊。叫你下 Q。对，然后听完之后，然后我知道大概是怎样，我才可以开始写曲这样。哇塞，跟阿妈当然有录音本，也哈用录清风片就基本，你去低密过去安尼跟他。对。今日有带到现场来哦，本大家听一下阿媽嘅聲，好唔好？好哦。哦，阿媽當用心，一隻詩念本，教本哦。第一段講下，阿妹唔好買係後包，唔好係阿妹唔好買係後包，阿爸唔好講係交界，係唱係唔好讀書天天。哇，安尼聽起來，阿媽聲聽起來清亮還清好聲哦。我想幾副客人都懂支持你做音樂呢。對。係啊哈。因為單槍啲家錄音就可以出來，阿媽啲錄音，順後可能有阿爸，有媽人講，哎呀，聽幾句咁樣，很幸福哦。安尼啲講嘅書到安尼嘅語音嘅訊息，知道真感動嘛？當然，就覺得大家都在幫助我做這件事情，就很謝謝我們全家。哇，係那親力做音樂哈。真嘅，其實呢，安尼人講創作嘅時間，要花錢多嘅心血，做音樂也無論係詞曲啦，就要做到清幽，
你知道安尼即个走音乐嘅挑战係嘛嘅？挑战嘛，就当时就是因为时间很短，然后我就是要写曲的时候，我就是写完之后我就要赶快录音跟制作这个部分，然后就是因为我客家话可能讲不太好，然后我就常常打电话回家，然后跟我爸妈说，我念给你们听哦，然后他们听完之后，他们说，你那念得很不好啊，但总之最后我还是我就是尽量唱，然后录完之后他们就说，很好很好，哇，然后直到我寄出去之后，他们就跟我说，其实也还好啦，就其实你还是念得很不标准，但就我尽力了。唔講人家唐唔聰，我發覺人家客家話，比較還一標準哦，默默的哦，不錯哦，哈，繼續加油。因為安尼呢，我相互看人嘅感情咩很好。當你打天發咩，打越洋電話，就還也用入清風片啊！對。好啊，因為非常歡喜哦。等一下，好 Michael 還有青島嘅故事同大家分享哦。等一下繼續進來哦。大家看到呀，管弦樂嘅作品呢，係今日嘅來賓 Michael 劉濤文佢嘅作品哦。你今日非常歡喜邀請佢 ，Hi Michael。嗨。大家看到係你的 Berkeley 你嘅管弦樂的作品，所以你需要做一個等於是差不多是一個交響樂編制，但是比較小型的室內樂的編制，那個作品啊。對。哦。是。大家看到台上指揮那個是你。就是我本人。嗰時候你學嘅口場青島。你要編古典的，然後有弦樂、有管樂的，又有自費。對。一3年，2周青島3年了。對，然後寫譜啊，做每一個分部譜。對。對。不過安尼嘅訓練下來是很精實的。哦。對。你自己本身呢，安尼我看起來你就有能力做古典音樂的配置，所有嘅編曲。還講你自己親好去流行音樂，所以你後來涉獵很多流行音樂的編曲等等。對，就是我在學校的主修是2個，一個是 songwriting， 然後另外就是作詞作曲。那另外一個就是現代音樂製作跟寫作。那除了做作曲以外，另外一個這個系，它就是想要培養像類似製作人之類，那它就是主要就是希望你在各個不同的編曲都會，就其中一個就是剛剛看到的管弦樂編曲，那也有流行樂的編曲啊，比如說比較 jazz 的 big band 啊。這種我們都需要學會。那至於自己個人比較想要往哪個方向發展，那都是學生自己可以去做更多。那因為對，因為我比較喜歡流行，所以我就會自己做。我就利用課餘的時間，我會自己做自己的歌。Pop music。對，Pop music。自己寫，自己衝。對。自己製作。對，也有找別人唱，也有找別人合作，都有。你清神期呢？我第一美國在 Berkeley 的時候，其實。那生活是很精彩豐富啊，因為我身邊有第二 Berkeley 進來給你，佢哋講，大安部有青島嘅表演，學校有非常多的表演，你可以去看。那甚至是很多是免費的，好，某是輕便宜嘅錢，所以你們每一天都可以欣賞到非常多國際級的表演。對，每天都有蠻多表演，然後也有很多同學他們會開他們的
音乐会，然后大家都可以去，然后就是所有人都可以去，外校的人也都可以直接进去。那很多学校的同学，他们本来就已经就是他们本来就是很有名的人了，然后也有学校也会有时候会有在我们的表演厅里面也会邀请一些不同的人来演出，所以如果想要的话，真的是大概每天都可以听到不同的演出。对，你按哪个意思去讲？睇下香港上的学音乐，分享睇下去 Berkeley。对啊，欢迎，但有很多学校也都很棒。对。哦，按哪你自家啲学校的时间，我知道课业也是很重，双主修。是。哦，有时候有知道讲安尼出外读书有买清辛苦的地方吗？辛苦的地方可能煮饭吧。用就一开始就不太会煮，然后我只会煮就几样，然后我就一直重复吃那几样，然后煎蛋、煎卵、夹面包、三明治。没有，我一开始是煮那个咖喱。哦，咖喱。对，就最简单，就切跟丢啊，也没有其他的。啊，你们清香啊。对，然后还有就是这样吧，然后还有就是跟室友吧，因为第一次有室友，然后我第一个室友是美国人，然后他们的生活习惯可能跟我们比较不太一样，然后我室友可能又比较特例一点，所以对一开始这方面比较辛苦，那之后都还好。生活上的适应啊，然后第一名贵了哈，恭喜你真的是双主修学位也是拿到了哈，然后第一号告考试，你其实都参加非常多的比赛，然后又在纽约实习嘛，先来分享一下你在纽约实习。进入广告公司，那个竞争是非常强烈，纽约步调非常快的。是，我去纽约的一间广告配乐公司实习，然后他们就是有广告嘛，然后有广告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一起做。然后他们竞争，他们同时会，因为它是一个很大的公司，一支广告30秒，他可能同时发给60个作曲家去写。哇！然后最后他们会自己公司内部挑选出10个，然后寄给客户。然后让客户去挑，但最后只会有一个挑中这样。那当时就是做了几个广告之间，我只有2个被送过去啦，其他都是他们说烂毙了，然后就不要。然后只有2个被送过去，但最后也是没有得到客户的青睐，对。然后我们里面最厉害就是老板本人，老板基本上我觉得应该有80%以上都被老板赢走了吧，所以哇塞，对，老板真的很厉害，他那懂腔，对，这样子非常有挑战，可是这样进步会非常快，对，而且他们的那个时限都很短，通常是你前一天接到，他就说隔天就要交，就是蛮快的。不说能力要轻强。所以你这样讲出来，就是能力真的很强。没有，就乱做了。懂腔，哇，你就很精实的训练才可以完成，对不对？就爆肝就可以。各位呀哈，其实1年来你参加非常多的比赛，像在台湾也是原创的比赛，南面儿歌，还有有青岛之前有参加哈维菲嘅潮客乐没？好。有青岛嘅比赛就抽嘅，嗰时候你按你比赛下来得到青岛嘅奖，有冇感觉咯？就觉得蛮幸运的啊，就因为我还在学校的时候，我就有在投不同的比赛，然后就有时候可以得一些奖，就觉得不错啊。就当然就是一种肯定，觉得说自己做的歌可能还不错啦，所以就觉得很高兴。然后希望嘅东西本讲做音乐可以持续的动力。持续的动力就。我本来就会一直做啊，就因为我很喜欢，我就不得不做了。就是非常爱。对。懂爱。当然。从小就好音乐吗？这个问题很好。没有，小时候是学古典乐嘛，然后。你是弹什么？弹钢琴吗？弹钢琴跟吹法鼓号。然后就直到高中的时候，就渐渐觉得好像古典乐越来越没兴趣这样，所以之后才决定要去读 Berkeley， 就觉得如果我做流行乐会不会比较好？然后我对流行乐一直都有兴趣，可从来没学过。然后就到了 Berkeley， 然后也是就觉得做了我自己觉得正确的决定，我不知道其他人觉得，可能我老师不这么觉得，但我自己觉得。给父母有支持你吗？有，他们都很支持我。都支持哈。哇，故事话呢，不简单，继续加油，我觉得有热情就能够坚持真的。跟你安呢做下来，你知道讲，各式各样的比赛都有得奖，而且其实还有一次就是曾经跟格莱美的音乐人有合作过，有这样的经验啊。那个是一个我们学校的老师，他的朋友是一个脑癌的协会的那个创办人，然后他本身也是脑癌的病友。那个计划是想要找说，因为脑癌他们常常要做MRI 核磁共振，对，所以他们想要把核磁共振的这个声音，然后融入到音乐里面。然后老师想要找
就是他请老师帮忙看有没有人愿意做，然后我就说好，那我愿意做，所以我就找了我另外一个同学、另外一个朋友，我们一起做，所以我们就把 MRI 的声音就核磁共振的声音放到音乐里面，然后我是把它变成比较像是鼓节奏的感觉，然后也有把它就是取样，然后变成一些旋律这样。哇，真给鼓励呢！对，里面核磁共振，它的声音是非常大，就噔。对，没错。想象一个很大的噪音。是。你过那个边奏音哦，整个心情会放松。对。然后让病友其实他整个在心灵上都会得到一种好像比较舒缓的感觉。鼓手就是真的有在使用了。是所以那次就是结束之后，就是他们就是请了那个有被格莱美提名的那个后期母带的那个对。制作人 master 对，然后就请他来，然后我们就跟他一起坐在那里听他谈论我们的曲子。他就问我们说，你想要往哪个方向前进？你的诉求是什么？你为什么写这首歌？而不是他不是一直就技术性的说我们哪个频率要多一点啊，或者是说你们哪里没做好什么之类的。就是他完全就是从你想要告诉你的听众什么这一点开始，我觉得也是还蛮有趣的经验的。新的收获，对不对？哇，很好哦！那个有机会哈，真给低音乐方有不同的尝试，我觉得很棒。你看，我们看到这个录音室的照片，当你看到这样的背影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有一种很神圣的感觉，对不对？是，它是很神圣，没有错。哇，你看到一下胸片的赤道拱，真的是很不简单。可是我觉得一路走来，算是你的一个新的开始，因为毕业嘞，你就开始进入社会。进入业界，黑暗的讲吼，你就会有更多的挑战。不过安尼，还请好高嘅，3下类动就去作品的吼。快了，对，没错。我去作品又还目标个体验，然后出来又是一条好汉，对不对？经过这个生命的淬炼，因为经过你什么样的淬炼，我觉得它也可以成为你这个创作一个很好的元素。当然。系啊哈，好 ，Michael 呢有青岛的作品，还有有故事同大家分享，你先聊一下，其实真都不起来咧。真到福起來咧，根本伊嘅裏邊咧，Michael 係閩南人啊，閩南嘅後生人啊，因為客家嘅字體啊，吼，劉土文最近安尼轉來台灣吼，請無限。因為除了要作品以外呢，你正在進行已經延檔了2年的你嘅 EP 係嗎？是，我的 EP 現在已經快要做完了，大概再剩2個禮拜，就是現在在後期的處理。現在也是找剛剛有講到的那位大師。Jonathan Winer， 然後請他幫忙做最後的這個母帶的處理，然後就會發行。好棒哦！我發覺當你願意先付出的時候，你就會得到很多的 feedback，對不對？是的。哦，鼓手你嘅同時，就是因為願意參與這樣一個慈善公益的一個製作，才會認識這位大師。是的。好，其他我們之後就可以在台灣都可以看得到嗎？當然，就只要在 iTunes 上就可以找到。好，還有泰卡迪哦，那我們要搜尋什麼 keyword 嗎？搜尋 Michael 6，對 Michael 6，就現在 Facebook 上就是我的粉絲專頁，打 Michael 6或者劉道文都可以找到，然後我會持續在上面就是po 文各種新的最新的消息。對，最新消息。給安內哈，既然來到節目當中，可以跟大家稍微介紹這個 EP 裡面有幾首歌，你們個嘅風格很用EP 裡面有3首歌，然後都是比較搖滾、比較流行的一些歌，然後都是小弟我本人自己唱，然後對我自己唱、我自己寫、我自己製作的歌。是的。3首都是英文歌啊。3首都是英文歌，對。哦，做咩會想要走英文歌？因為那也是當時我在美國的時候，然後就是當時就在那個環境，然後我也是我有寫詞，但是我會找其他作詞人一起合作。那我在當時就比較容易找到說英文的人，然後講中文可能比較少一點，所以當時我也是就決定要寫英文的歌，然後所以就完成了幾首歌之後，然後我最後只選出3首我覺得比較喜歡的，然後才做這次的 EP 這樣。所以其實佢係差唔多6年前去寫好誒。不過一直冇機會講完成，因為有課業，再來就是說你有一些實習，然後還有其實有接案子，對不對？對。有在做一些編曲啊，還有比賽之類的。比賽，鼓手就即個先不用下來，先去
做人来很唔做哎，一方面这真的可以赚钱，对不对？就是也是累积实物的经验，是再过来做自家的作品。对对对，就是自己的，就是其实，在1年半前就已经大部分就是整个 band 的录音已经录完了，可是之后后来还有很多东西要重录，或者是我有其他的想法，所以就是然后可是中间有其他的案子或者其他的比赛或者其他的事情要处理，那我就一直把自己的 EP 就一直无限的往后，对。不过也还没黑清后的时间啊，因为杜鸿毕业来真的台湾，那最近又得了很多奖，又在筹备你的 EP， 好，一下子就是接连着同大家的分享，安尼大家每次都讲，刚好看到有得奖，又做得买到你的 EP， 哦，本大家知道讲一连串就好像能够很紧密的 follow 你。是，希望大家多支持我，对，多听我的音乐。我说以下嘅音乐，嘅拢是录音喺啲美国录嘅。好，你在好高嘅时间。对，但是在外面的录音室，对，然后就是我自己写的曲子，自己编完曲子之后，找乐手一起来练习，然后我的乐手他们都来自不同的国家，就是我有一个吉他手是台湾人，另外吉他手是日本人，然后贝斯手是加拿大人，鼓手是韩国人，钢琴手是美国人，哇，录音师是个大陆人，对。不过安尼嘅音乐其实。只要大家喜欢这个音乐哈，反而可以有更多的火花。某腔用文化国家的人进来走雅音乐，其实会有不一样的想法吧。对，但是终究我们都是在谈音乐，这个音乐本身就是一种语言，所以就我们其实就是在音乐上，然后互相沟通，然后对，蛮有趣。好哦，好讲哈。可是人家讲你3首歌曲都是 rock， 所以你就是摇滚魂咯。懂有冲劲哦。我自己觉得啦，对我自己觉得。董昌斌跟他一开头有冲给太小雅，你就说那一首也是比较 rock 的风格嘛。是，必须是。然后必须是，真给就有摇滚本就出来了。是，很反叛的感觉。哇，不过做这个喜欢的事情呢，就会轻描一走，就是有种拼命的感觉。是，没错。那第还有你一首歌曲。我觉得那首歌歌名太吸引我了，叫做《聪明药》。聪明药，我觉得常常我都说，希望有做得变他聪明的药哎，就好像哆啦 A 梦的百宝袋，对不对？要说聪明药，同大家介绍一下。那是我这辈子第一次写过的歌，然后它是一首广告歌曲。那当时就是学校的一个功课，然后老师就说，你写一首广告歌曲，不管这个产品存不存在，你随便你写。然后当时我就是刚去，然后觉得自己英文又不太好，然后很多课业，然后煮菜又煮得不好，我觉得我又某声爆又某声好，对。然后我觉得，我要是变聪明的话，搞不好事情就会迎刃而解这样，所以我就决定，好，就写一首聪明药来给自己搞笑一下，然后哇塞，对，也让大家笑一下，对，所以我印象蛮深刻。恳请赐歌。没有，它就是一首很愚蠢的歌。你狗词够吗？你可以哼2句吗？它就是 smart pills， 然后 smart pills make you 什么之类的，就聪明药让你怎么样，那我也忘记我后面写了什么，总之都是搞笑的啦。哇，请等一下，这会让你的生活觉得更舒服一点，更快乐一点。当时也就是觉得很好笑，很好做，对。可能以后真的会有聪明药的哦。希望有，然后拜托找我。还有一首歌曲，It's Crazy， 是你亲喜欢的一首歌曲。没错，那是我目前最喜欢的歌 It's Crazy， 然后就是之前发行的一首单曲，是我找了一个我的朋友，然后我跟他一起写词，然后也是我作曲跟我制作，还有然后我请他来唱这首歌，对，非常好听，是非常流行，有点 Michael Jackson 的感觉。那你要唱一下耶？我唱吗？我不太会唱，对。给你们下来没？对，怎么唱2句，比如说 It's Crazy。是这样 ，It's crazy 哦，然后她是一个女生，然后唱得很高这样子，所以我大概低了3个8度吧。飙高音哦。对，要飙高音。It's crazy。对，所以我就交给女的去飙，我就自己就。安内迄个很想会唱牙歌曲，就上你的脸书粉丝专页，黑吗？对，在 iTunes 啊、Spotify、KKBox 也都有。然后只要搜寻刘道文，搜寻 Michael Liu。Michael Liu。Michael Liu。在 Facebook 上就搜寻刘道文 Michael Liu 就会找到我。好，安尼大家想一谈，嘛个It's Crazy 啊，等韩国嘅新型嘅作品、新嘅 EP， 就做在松明一起。安尼今后啊，跟安尼一路喊过来哦，其实当然有辛苦的时候啦。刚刚讲那个催做唔好啊，英文还不是很溜的时候啊，这种时就觉得
什么能够让你继续坚持啊？因为一个人离乡背景，挺辛苦哎。是。会给我有给我？还好，没有怎么哭，没有怎么哭，就是有哭哦。可能有哦。哦，真给了。应该有。用哎呢？也不知道，就是突然想哭吧，就哭了。想家会吗？一开始的时候会。后来呢？你知道低迷鬼本读到挺辛苦的事情，系吗？给？很辛苦的事情就像刚刚讲的室友的事情，因为我室友他真的蛮搞笑的啦，他就是喜欢在晚上半夜的时候才练吉他，练电吉他，然后他每天都从12点练到凌晨4点这样。然后我就跟他说，你可不可以戴耳机练啊？他说这样会伤害他的耳朵什么之类。然后我说，可是这样我没办法睡觉。他说那是你的事。他就这样回答我。但是他睡觉时间比较奇怪。那当时就是跟室友沟通，然后就是这方面就是因为没办法处理，因为这也没有办法处理的事情。也就是人际之间哈。对，就是睡得不好这样，每天都睡不好。所以你一直新年都要呢？没有，我就跟他住了1年之后。好，恭喜。对，4年我都活不下去了，就离开。那你觉得安妮听米贵给时间啊，你觉得最感恩的是什么？最感恩嘛，就是感谢我爸妈，他们很支持我，然后能够让我去突然从古典跳槽到流行乐，他们也没有多说什么，就他们没有觉得我发疯了，就很感谢他们，然后一直支持我，然后让我一直做音乐，这样。哇，很幸福感人的情感车记得哈。安宁从学校底度一定会有特别的老师啊，都也你虽然转来台湾呢。还黑到这片同学啊，现在有亲后给联络吗？有，我会跟我同学都有保持联络，然后其中一个老师，我如果有什么想法的时候，我也会跟他说，最近发生什么事啊，就是跟他沟通。他是一个我在 Berkeley 的一个恩师这样子，对，我都买一秒。他叫 Joe Carrier。对，就是如果老师看到我们这一集 Joe Carrier。Thank you， 你要说什么 ？Yeah， 就是 Thank you。好啊，安尼我想呢，他们是青后生新生态的创作人哦，我相信未来会有很多很棒的作品跟大家分享。像大家听说会 follow 刘道文 Michael Liu 就做深度嘅作品哦。好，我期待你的新专辑、你的新 EP 能够出来跟大家分享哦。继续坚持做音乐，好冇？好，韩歌爱做客家歌，好冇？冇问題。做地學客家話。去開始，我學嘅講法語啊，冇問題啊，你冇問題係嘛？因為非常歡喜做人生嘅，咪真歡喜聽到有暗好嘅作品，有暗有才華，繼續做音樂，安子生。感謝。今日非常歡喜哈，訪問到 Michael Liu，佢非常有才華，可能講法出嚟，錯嗎？係咪？希望呢所有嘅朋友大家做得很多來認識音樂嘅人才，還個做客家音樂用心嘅人啊！因為非常感謝大家嘅收看，等下有請大家聽聽先生來做運動了，下禮拜再個見面了，再嚟了。